国内手机壳2块5，跨境网站25，还是美金。让我们看看这个自卖手机壳，年入超100万美金的跨境独立站是怎么做的。GetCase 是一个以卖手机壳为主的跨境电商独立站，每月近50万独立访客，就算成交率只有2%，一个月也能成交过万单。这个站说年入100万美金，都说的太少了。网站39%的流量来自直连，54%的流量来自搜索，只有1.6%的投流，推广成本基本可以忽略不计，产品利润非常可怕。国内购物网站几块钱的手机壳，该网站的售价基本都在30美金左右。他们还有 AirPods 的保护套以及充电宝等产品，利润更加可观。引流基本都是社交媒体免费引来和通过 Google 是用免费搜索过来的。独立站持续的内容输出是非常必要的，想要低成本经营跨境独立站，持之以恒是关键。有想做跨境电商独立站的，可以在评论区讨论一下。